我忘记带底妆了。就化妆包里面有气垫，你拿一下。你是说这个气垫？对啊，我就有这个。可是气垫都还不遮哎、欸，你看我黑眼圈那么深。Oh, no. 哦，你看这边瑕疵，这边毛孔，你要确定呢、欸。可以啦，可是我之前用都遮不住啊，啊，后来就是太油，一出门脱妆。哎、欸，我推荐给你的有男用过的东西吗？我跟你说，这个滤气垫粉底是那种油雾的妆感，完全不会黏，也不会很油，而且它遮盖很强哦，又、wow. 有那种厚重的面具感。真的、啊，你看拍完之后，你的黑眼圈跟瑕疵都被遮住了。对啊，两边差好多、哦。你看，你这样就不用另外再上遮瑕什么的、啊，这样一颗拍几下就换了一张皮，有没有？皮肤变超好的感觉，因为它粉很细够薄，所以在脸上真的没有什么粉感，很服帖，又很轻薄。尤其是我原本这个黑眼圈、泪沟、瑕疵的地方，遮的很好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我再推荐你一个好东西，你看你现在脸算很无瑕，但五官是不是看起来有点平平的？嗯。你用这个新买的高光修容液，一直接把你徒手捏鼻，会不会毁了我底妆啊？哦，不会啊，来我教你简单的十 V 修容法，山根两个 V， 鼻头也是两个 V， 然后先把它们晕开来，再提亮眼头两个 V， 鼻背也两个 V， 鼻翼这边两个刮号，然后一样晕开。这种液态的画完之后呢，你就定妆就好了。欸、你看你鼻子是不是变得超立体的？鼻子变好翘、哦，而且都没有破坏到底妆。哎、欸，不管从左边呢、啊，还是右边呢、啊，上面或下面，哪里看一点都不显脏，是不是很自然？重点这个滤气垫它也有控油持妆的效果，一整天下来啊，整个鼻头都可以维持得很好。那现在大热天出门流汗啊，你也不用担心会浮肿或脱妆，就连修容也是扒得很牢。真的不敢相信，这是一个气垫粉饼的遮瑕力。还不用另外再上很多层遮瑕，重点是很轻薄不厚重，也没有黏腻感，妆感好自然，好喜欢哦。